他在超市闲逛时，不经意间发现对面的买菜男竟正好是自己喜欢的类型。他坚信能早起买菜的男人一定比在酒吧买醉的男人靠谱，于是为了不错过这段缘分，他当即扔掉了手中的橙子，随即便目标明确地朝着男人大步流星地走去，而后又故意说道 I like mine firm and juicy. And no bruises. So what are you looking for? I had a hankering for a fruit salad, but not pre-prepared. So do you have a wife and kids to help you eat your food? Me, no. No? I don't know. Me neither. 而不出所料，男人很快便被雷西那风趣又自信的谈吐所吸引，他们一同穿梭于超市的过道。杰夫从未见过如此明媚开朗的女孩，仿佛整个人都散发着让人无法忽视的光芒与活力，令他瞬间如沐春风，就连原本疲惫的身心也不由得变得愉悦起来。Thank you. Thank you for coming in here today. You're so welcome. 原来世界上所有的相遇，竟都只隔着一份先开口的勇气。就连临近分别之际，杰夫仍旧意犹未尽。于是为了能与雷西共度更多的时光，杰夫主动邀请了雷西一同共进早餐。在早餐店里，他们侃侃而谈，毫无生疏之感，仿佛两人早已相识多年。而雷西的风趣幽默和自信大方的谈吐，也让杰夫对眼前这个女孩再次萌生了好感。于是在即将分别之际，两人便约好了下周四再度相见。 So, I'll see you Thursday evening. Perfect. 然而杰夫怎么都不会想到，眼前这位看似明媚从容的女孩，竟还藏着一个不为人知的秘密。原来自打他16岁起，雷西便患上了严重的双向情感障碍，在他的身体里时常会住着两个不一样的自己，一个是能量满满、自信大方的自己，另一个则是悲观厌世、沉默孤僻的自己。而雷西的生活便是在这种躁狂和抑郁的情绪中不断的循环交替，有时几天，有时几周。他不喜欢这样的自己，甚至是极尽厌恶，更害怕他人在得知后会遭到别人的排斥与嘲笑，因此他从未将自己的病情告知过任何人，即便是与他血脉相连的亲生父母，他也从未吐露过半分。因为每当雷西出现在人前时，一定都是在情绪高涨之下，才从不允许自己在情绪低落时见人。而此番与杰夫在超市的邂逅，也正巧是他在精力无比充沛的状态之下，他感觉自己活力四射，信心满满，仿佛自己就是世界的王，又好似整个世界都在与他翩跹起舞。此刻的雷西周身都散发着耀眼的光芒和无限的能量，就连生活也仿佛充满了阳光。而在与杰夫分开后，雷西又迈着自信的步伐踏进了律所上班。或许是由于兴致高涨，即便是工作到深夜，他也丝毫感觉不到疲惫，因此雷西总能效率极高地完成任务，甚至还屡次获得了领导的赞扬。然而第二天在上班时，自己的同事兼闺蜜却告诉他 HR asked me to mention to you, you miss like 4 days out of 20. It doesn't matter how good you are at your job, I just can't defend anyone missing days like that to our boss. 能力或许是成事的底气，但规则才是长久立足的根基。即便这并非她所愿，面对闺蜜苦口婆心的劝导，雷西却并未感到失落，反而兴致勃勃地回到了家中。此刻的她深信万事皆有转机，一切都会向好的方向发展。可当她将清晨与杰夫一同精心挑选的桃子倒进餐盘之后，一股如潮水般汹涌的哀伤却又毫无征兆地猛然袭来。刹那间，疲惫、绝望、无力之感将他瞬间包围，就连生活下去也似乎变得毫无意义，而之前的所有快乐与自信也都在此刻荡然无存，取而代之的是难以承受的沉重与痛苦。他想要躲起来，想要远离所有人的目光，仿佛只有蜷缩于床上，他才能觅得那片刻的踏实与安全感。直到时光悄无声息的流转，直到几日后，一通电话铃声的突然响起。 Hello, Lexi? It's Jeff. 原来时光从来不会因为我们的无力而停下，在不知不觉间，时间已来到了他们约定的星期四。然而接到电话的雷西却似乎并不开心，但为了不错过心仪之人，他还是勉为其难地答应了与其见面。可杰夫怎么都不会想到，再次相见之时，雷西竟是蓬头垢面，一脸疲惫，简直与之前超市里那个光芒四射的他判若两人。但杰夫并没有多想，反而拿出了自己精心准备的礼物，一个用岑木雕刻的桃子。 You're a wood turner? No, I'm not a wood turner. Seems symbolic. Oh, that's sweet. 然而有些心意却像投进湖里的石子，你期待涟漪，可等来的却只有一片冰冷的寂静。看着他无精打采、萎靡不振的模样，杰夫还以为他生病了。Sure. 可杰夫并不知道，此刻的雷西已然拼尽了他所有的勇气，才得以现身此次的约会。随后他们一同来到餐馆，雷西努力地挤出笑容，可呈现出来的却是那样的牵强。终于杰夫忍不住地问道 You don't have a twin, by any chance? No. 或许两个人的约会最怕的不是争吵，而是一个人的热情撞上了另一个人的沉默。
就这样，雷西机械地完成了这次的约会，可这一切的一切却让杰夫误以为这是雷西在拒绝自己的方式。You shouldn't feel obliged to do this. No, it's not that. I don't feel. 为了留住杰夫，也为了不让他看穿真实的自己，雷西只好借口自己只是偶感风寒。可面对雷西判若两人的巨大反差，杰夫还是有些许的困惑，但却又不方便开口询问。就这样，他们的第一次约会最终在一片略显尴尬的氛围中草草收场了。原本以为这将是两人的最后一次相见，直到数日过后，雷西再次从睡梦中醒来，他终于又回到了那个活力满满的自己。他迫不及待地拉开窗帘，温暖的阳光瞬间照耀在他的身上，一切依旧是那么的美好。而就在这明媚的晨光里，他又忽然想起了杰夫，那个曾被自己怠慢过的男人。Jeff, the nicest man in the world. Jeff with the loveliest smile and all the potential in life. 这一次重获新生，他决心与杰夫来一场刻骨铭心的幽会。于是雷西急忙拨通了他的电话，而当杰夫听到他中气十足、铿锵有力的声音，以及言语间那满是迫切的想要和自己见面的热忱时，他知道超市里那个魅力四射的他又回来了。So see you tonight? My place, I'll cook. Okay. 就要与中意之人相见，雷西喜不自胜。可放眼望去，家里却是一片狼藉。于是为了迎接杰夫的到来，他当即来到了超市，并采购了大量的清洁用品，接着便马不停蹄地将家中彻底地打扫了一遍。而后他又不知疲惫地走上了街头，或许是即将要与心上人相见，又或许是躁郁症的影响，此刻的他心情格外的美好，仿佛所有的烦恼都与他无关，就连衣服都比平时多换了几套。而到了晚上，他又精心准备了烛光晚餐，静静地等待着杰夫的到来。然而就在他来到卫生间，打算给自己再补个妆时，那可恶的抑郁症却又再次毫无征兆地袭来。他努力地想要压制住负面情绪，想要从这无边的黑暗里爬出来，可身体却像是被灌了铅，根本没有力气反抗，只能任由悲伤将自己淹没。然而不巧的是，门铃声竟正好在此刻响起。他知道是杰夫来了，可自己却不再有勇气去面对他。这一刻，他终于再也承受不住，崩溃地大声哭了起来。而另一边，门外的杰夫眼见房门久久未开，一股失落瞬间如潮水般涌上了心头，他忍不住地自嘲一笑，原来自己竟从未被他放在心上过。然而此刻的杰夫做梦都不会想到，雷西并非不想见他，而是由于疾病带来的自卑与惶恐，让他想见却不敢见。 Please come back, don't come back. Please come back, don't come back. Please come back. 就这样，两颗原本想要靠近的心，却在误解之下开始渐行渐远。甚至他从未给予过对方知晓真相和给他人自己做决定的机会。原本以为隐瞒可以保护自己，可雷西却忘记了，真正的感情从来不需要靠伪装去维持。此刻的雷西似乎也意识到了这点。可由于出勤太少，雷西还是不出所料的被公司开除。而在离开前，她的闺蜜丽莎突然叫住了她，看着她与往日天差地别的模样，丽莎还以为她发生了什么事，于是邀请了她一同共进早餐。原来那些你努力藏起来的疲惫，总有一个人会看见，也总有一个人会在意。在咖啡店里，闺蜜关切地询问她的近况，而雷西也终于鼓足勇气，第一次说出了自己的秘密。 I'm bipolar. Really? I have been since I was 15. So why are you telling me now? Because you're more than work. And you should know what you're dealing with if we're gonna see each other outside of the office, which I would like. But I have incredibly low periods. I am impossible to be around. I can barely answer the phone. I'm totally unreliable as a friend. Don't check a single box. I have a meeting 5 minutes ago. Hey, those guys from admin in my office, tell them we have to cancel today. 他原本以为会迎来异样的目光，却没想到朋友非但毫无歧视与不解，反而立即放下了手中的事物，选择了静静的陪伴和安抚他。 You're the first person I've ever told about this. How does it feel telling me? Like an elephant's taken one of its feet off my chest. I'm so glad you've told me. So you want to get a drink sometime? You want to go to the movies? You want to see people? All of the above.
此刻，他压抑多年的情绪，终于再也忍不住的决堤了。原来真正在意你的人，从来不会因为你的不完美而选择疏远，反而可能带来真正的情感连接。从这天以后，雷西决定不再隐瞒自己的病情，反而主动打电话给那些被他伤害过的朋友或突然不联系的同事们道歉。而他也出乎意料地发现，原来大家竟比我们想象中的更为宽容，也更温暖。说出这一切后，他有了从未有过的轻松感，仿佛连呼吸都变得更为顺畅和自在。自此以后，雷西积极寻求专业帮助，也开始坚持治疗和服药。渐渐的，他的状态越来越好，虽然情绪波动仍然存在，但他却不再逃避，而是学会了接纳自己最真实的模样。在大多数人看来，抑郁症只是想不开，是可以靠别多想就能驱散的情绪。可他们不知道的是，这从来都不是简单的心理波动，而是那颗心实实在在的生了病。就像有人得了感冒会发烧咳嗽，有人得了胃病会疼痛难忍一样，它会让我们的情绪不受控制的低落，也会让快乐变得遥不可及。那些突然袭来的悲伤并不是软弱，而是人在生病时的正常反应。如果我们深陷其中，请不必责怪自己不够坚强，给心一点时间，让它慢慢痊愈。如果我们置身事外，请多一点理解和善意，既不轻易定义，也不随意指责。你说你无法释怀